奥丁和宙斯到底谁厉害？他们都是西方的神族，前者是北欧神话的众神之父，后者是希腊神话的众神之王。他们都是一方的霸主，拥有至高无上的权力以及法力。如果这两人一旦相遇，发生一场大战，绝对会毁天灭地。因此，局长计划结合他们的实战经验、法力等级以及防御力，来为大家分析一下他们的真正战力水平。首先，奥丁在巅峰时期可以锤爆北欧神话里的众神，也可以打败火巨人苏尔特尔，甚至还挑战过天神族。所以说，奥丁已经达到天赋级的天花板。他曾经带领海拉征战九界，将九大星球的所有神族都打败了，甚至将寒冰巨人族也一并击退。最后，他建立了仙宫，也成为了众神之父。他的父辈曾经联合九界的众神，将拥有以太粒子的马达基斯打成重伤，并将其逼退到宇宙深处。奥丁在没有死亡之前，灭霸对他十分忌惮，根本不敢入侵地球，只能派一些小虾米来地球试探一下，看看奥丁等人的反应，才敢继续做出下一步。奥丁曾经为了挑战天神族，特意给自己打造了一套毁灭者战甲，凭借着这套战甲可以所向披靡，曾经和20多名天神族成员决战了一场。那场大战十分惨烈，最终以2败俱伤收场。从此奥丁也一战成名，再也没有任何对手。他只需要一句咒语就能控制住雷神的法力，把他变成了一个凡人。要知道，雷神是一个可以和灭霸抗衡的人，甚至与惊奇队长的战力持平。尽管如此，他也必须活在奥丁的咒语之下。从这个层面来看，奥丁绝对是一个顶级强者，至少和古一是一个水平。宙斯也是一方霸主，他也有自己的府邸，并且掌管着众神。他的真实战力很强，他不仅打仗强悍，而且创造了亚马逊一族，让亚马逊一族处于人族和天庭之间，而且神奇女侠就是他的私生女，如今已经成为一个半神，基本上可以碾压一切超级英雄，甚至可以与荒原狼过几招。他还有一个叛逆的大儿子，这个大儿子战力也十分强悍。由于大儿子对人类十分憎恨，所以背叛了他，并且故意挑起众神与人类的矛盾，甚至引发两者发生战争。最后，他独自一个人将众神统统收割，所以人们都称呼他为战神阿瑞斯。阿瑞斯最后为了自己的私欲，还与宙斯发生一场大战，差点也将宙斯击败。宙斯最后集结全部能量，对阿瑞斯发出致命一击，将阿瑞斯击败，而自己也身受重伤，并退居神界的幕后。雷神四中的宙斯十分拉垮，连雷神都无法打过，只能说明漫威因为剧情需要，故意将自己宇宙的宙斯安排得十分废柴。如果论真正的实力，奥丁与宙斯是同一个级别的人物，他们各自掌管着自己的势力范围，并且都拥有号令四方的权力。如果这两人真正开战，一定会亲自见面，然后互相问候对方，并带领着各自的人马对峙一起。奥丁一定会先用自己的永恒之枪发射一段激光，并向宙斯扫射而去，而宙斯会集结全身的雷电能量，制造一个雷电屏障，将奥丁的攻击挡住。最后双方一触即发，互相缠斗一起。奥丁会与宙斯兵戎相见，由于他拥有毁灭者战甲，这身战甲让宙斯根本无法破防他，所以他的容错率很高，而宙斯却没有牛逼的战甲护身，只能一直处于下风，小心翼翼地招架奥丁的攻击。最后等两人打得精疲力尽之后，奥丁可以趁虚而入，祭出仙宫的寒冰宝匣，将宙斯的大军冻结住。即便这次偷袭失败，他也能立即换出彩虹桥遁逃，并打开仙宫的结界，将宙斯屏蔽在仙宫之外。结合奥丁和宙斯的战力水平，即便他们实力相当，可由于奥丁的法宝很多，所以他的容错率很高，这也意味着这场大战他的胜率会无限提升。再加上仙宫的其他人战力也很高，比如索尔和女雷神这些，所以不管团战还是单挑，奥丁都会将宙斯击败。